只要三分钟，让你得到最新疫情资讯。您准备要打疫苗了吗？止痛退烧药买了吗？今天让木制药师来解答最近大家都有的止痛退烧药迷思吧。由于疫苗到货量逐渐增加，也越来越多人开始预约施打疫苗。很多人看了新闻媒体或是网络资讯，知道疫苗会有发烧疼痛的副作用，就会先到药局备药。大家进来药局常常会说，药师，请问你们有普拿疼吗？不过在大家的抢购下，大多数药局都已经缺货，所以我们只能告诉大家，不好意思，普拿疼没了，有同成分其他牌子的可以吗？可惜的是，因为台湾人的广告迷思，听到没有普拿疼往往掉头而去。然而打疫苗选择退烧药真的非普不可吗？其实普拿疼摩一定或者俗称一般定就只有一种成分 acetaminophen， 有的人称 paracetamol， 其实都是同一种东西啦，中文叫做乙烯氨酚，作用是退烧止痛。那这么单纯的单方药品，如果不考虑剂量，其实在台湾就有181款获得许可的药品可供选择跟使用。显然普拿疼并不是唯一选择啊。那讲到其他的药品，也就是学名药，我想一定会有人有原厂药不是比学名药有效的想法吗？首先先跟大家讲一件事，普拿疼根本就不是所谓的原厂啊。原厂是指第一个研发制造的药厂，但 acetaminophen 在19世纪就被化学家合成出来跟进行临床试验，只是因为一些副作用疑虑，直到1950年才在美国有第一个上市的复方药品 Triagesic， 然后在1955年由美国娇生公司制造上市第一个单方药品 Tylenol， 也就是老一辈医师口中常说的泰诺定。而大家所熟知的普拿疼 Panadol 则是英国葛兰素史克药厂在1956年才上市的产品。所以既不是第一个合成的，也不是第一个上市的，怎么样都不算是原厂吧。那至于药效呢？因为临床试验是基于原研发厂的制程药定组成下去做的，所以效果都是以原厂为准。然而刚刚有说阿司匹林本来就不是葛兰素史克药厂研发的，而且已经被合成试验超过100年，上市也已经有70年的历史了。即便制程药定各药厂有异，但基本上品质都还蛮稳定的，药效差异可以说是微乎其微呢，真的不需要非普不可啦。另外也提醒大家，只要是 acetaminophen 都会有止痛退烧的效果，就算包装上只有写止痛，其实也能够退烧哦。此外从价格考量上来看，普拿疼一般定的建议售价是12颗装170元跟24颗装280元，也就是平均一颗 11.7 到 14.2 元。然而大家在药局买到的学名药通常换算下来一颗不到10块钱，那既然刚刚有讲过效果一样的话，当然是要买便宜的咯。其实啊，大家只要到药局找药师告诉我们你是为了打疫苗要备药，然后让我们知道你是否有对药物过敏，这样我们就会为你推荐适合的止痛退烧药咯。而如果你还担心其他副作用，像是肌肉酸痛等等的，或是有其他的需求，也可以一并告诉我们，让我们给你最好的建议哦。这样就不用再盲目寻找普拿疼或是其他广告药品，还可以用更便宜的价格买到一样效果的药品。准备疫苗的备用药就是这么简单哦。如果今天的影片有破解了你对止痛退烧药的迷思，别忘了帮我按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并把影片分享出去。我是木制药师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